救我，好哥哥救我！山中生了变故，只有我逃了出来。不想下山路上又被妖人擒住，在这吊了3日3夜。不知哪师兄来的缘法，今生得遇好哥哥，若肯舍大慈悲，救我一家老小，就算点身卖命，也要酬谢大恩。我说的没错，这小羊叫唤起来果然高人。是他们把我的人回来了，哥哥，快点救我！好个冤家上钩！现在怎么办？通通烧死，烧个啤酒肉啊！比老猪更怜香惜玉。妖精，姓甚名谁？老实说来。若有半句变化，叔叔的钉耙可不长眼。哼！好险好险，多谢恩人搭救。我是大力王的女儿，名叫平平。胡差，牛魔王何来女儿？哄骗我老猪，讨打！我记得你，我母亲玉面公主就是被你所杀。母亲死后，我便一直跟着父亲生活。铁扇公主心善，认我做了养女。后来哥哥从南海学成回来，我们一家团聚，终于过上安宁日子。哥哥一向孝顺，对我也甚是关照。可是不知怎的，不久前他忽然性情大变，他悄悄招了火云洞的旧部过来，先是求了父亲，又困住母亲。我实在没有法子了，才跑出来搬救兵。可的一出山口，就撞见了哥哥的手下。那牛魔王神通无穷，我跟师兄两人才斗他不过。铁扇仙更有灵宝护身，
怎么到了你这女怪嘴里啊？说求就求了。谁能料到自己儿子反目成仇？做父母的，谁又真的狠心对亲生孩子动手？呆子，这小狐狸哄你玩呢。你们看看这里，若不是哥哥的三昧真火，又怎会落得如此凄惨？不好，父亲性命顷刻急修，请侯哥哥务必助我一家渡此劫难。火焰山极凶极险，这只脚镣虫儿你却收好，到时自有用处。这声音耳熟得很呐，老朱我去探探便知。来不及了，侯哥哥，我在前面带路。自往这儿一站，谁敢来？再来几个阴兵，让老子杀杀才痛快。听着，红孩儿出动五行彻耳，行的是障眼法，得亏老子聪明。呸，小杂种，你速速上山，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我且不计较从前血债，他倒好，竟还有如此大的敌意。这山里山外到处都是哥哥的手下，侯哥哥务必跟紧我。从前哥哥常与我在这山间玩耍，那六剑将还会逗我们开心，好生快活。此处有洞能过，我先行，侯哥哥亲自往前出去。通往母亲的寝宫，他应该还在里面。母亲一向溺爱哥哥，怎肯轻易交出扇子？我想起来，旁边不远的地界，另有一位高人居住。据说以前也是母亲的故友，如能再请他出山，与我们一同劝说母亲，借出芭蕉扇的机会，又能再大几分。我速去速回，侯哥哥自己当心啊！住手！死便死了，只求死的结局。住这鬼车也算值得，若不能救我脱身于阴鬼之术，就走吧。生者死之根，死者生之根，我是错信了那妖仙，既以好言相告，就此别过吧。
大王，都回呀！站住！大王有令，擅闯娘娘进宫者，杀！你这个谢大小姐！